因为我从2007年参加星光大道到现在已经9年多，快满7年了。对，因为在2007年7月份我就是正式出道成为歌手嘛，所以在2017年的7月我就要满10年了。所以这张 EP 就其实还蛮有一个，对我自己来说还蛮有意义的，就是在我成为歌手的这个过程跟时光跟旅途中，所有的点点滴滴啊，所有的起起伏伏都其实都记录在里面。那虽然里面只有3首歌曲，可是其实每一首歌曲都代表了就是我自己在某一个层面上面的攀路啊。例如说，可能第一首歌叫做《空想夜车》，《空想夜车》是在讲对于梦想的执着，然后再来就是《不挑》这首歌是在讲我对于这个世界上的好奇跟狂热的执着。那刚刚就是讲到跟 EP 同名的作品叫做《9年》，这首歌就是在感情里面关于我的执着这样。所以如果你们想要多多认识我，或者想更了解不一样的我，可以来听听我的新的作品。然后已经有2首歌在全部的数位平台都可以听得到，所以你们可以回去找看看。然后基本上本来我就是要唱新歌的啦，但是因为呢，我想到一件事情，就是同学们有点害羞，又有点，好久不见嘞，我是第一次看你吗？哦，他好像我一个马来西亚歌迷耶，超像的。我刚刚以为是我马来西亚歌迷，我吓一跳，说哇，你不用上课跑来台湾？你好，你好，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嘉轩吗？你好，那我可以给你拍张照吗？因为我都认错了。好好好，那我们来拍一张照。经纪人，我们来拍一张照。他好像那个风筝啊，对不对？我要拍回去给他看，证明我没有认错。那么李爱晴，哪个害羞？好，谢谢。